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向日葵的画法。刘存慧，国家一级美术师，北京市特级教师、教授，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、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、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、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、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。师从娄师白先生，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，尤以画风雨为佳。向日葵是我们生活当中人人都有生活体验，并且都在这方面有很深了解的一个题材。这个我们从小不管是在农村也好，还是在我们这一些农贸市场也好，都可以见到这个向日葵，并且葵花籽也是我们每个人都喜欢吃的东西。这个画向日葵呢，我们需要有几个重要的内容，在这堂课跟大家进行研讨和解决结构、笔墨、造型方面的问题。下面我先介绍一下今天要用的工具。我拿起一支中号笔，调一点点白，重点调点花青。那个葵盘的颜色是灰绿色，我们给它用在有淡墨、淡花青，加一点白，再加一点焦茶，把焦茶加进去。一看这焦茶一加，再加一点点淡墨，这个颜色就有了。然后就看造型，这个葵盘是定方位的，说这个向上，你就能看到向上的感觉；侧面就是葵盘在改变它的结构和形式。因此，我给大家确定几个方向。第一个，椭圆形的是我们常见的，那么因此这个是这样的一个颜色和造型。大家看，这是一种造型。这种造型是椭圆形的一个侧面，再圆一点，我们就是加宽。当然，正面的圆我们尽量不画了，那太正了，是吧？然后就用这个笔继续调一点颜色，再调一点墨。另外一个侧面的，就是比它还要侧，这样一个纯侧面。这两个方向我们就看出来了。是两个葵花头的定位，根据这两个定位，我们就开始画它的葵花的花。它那个花的颜色，首先是鹅黄，鹅黄，把鹅黄拿起来挤在调色盘里边，以这为主，然后焦茶在里边不能没有，挤上点儿，正好这个调色盘里还有焦茶。大红颜色得有一点，有的地方在黄里边有点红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先挤上这几个色儿，拿中号笔调黄，这黄要调满，在笔里边，然后调焦茶，然后调一点红，笔尖儿蘸一点墨，这墨就能把这红的纯度减弱了。然后我们看行笔，重点是研究行笔。行笔往这一码，注意贴着这个葵花盘，两笔、三笔，注意三笔。如果觉得这个红颜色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重新抹掉，重新来，然后又蘸点墨，画进去，画进去，画进去，枯笔有了，枯笔，枯笔，枯笔。注意枯笔，枯笔笔根儿，注意笔根儿出来了，并且这个葵花画出来以后，你看这个笔的痕迹，笔的笔触不一样。然后上来用笔根儿把它的这个剩余的黄颜色铺在这上面，这样这个葵花的花的这个边的组合就不是重复的。然后我吸一点水，还调那个黄。这个黄里多少带进了点白，没事啊。然后调焦茶，画这个明显的这个盘是头冲下的，因此我这个花儿可以开的时候压住这个盘，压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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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可以吸水继续做。
画前面垂下来的这个边儿。这样就出现了第二个。第二个和第一个之间两个姿态出来了，然后调整这俩谁画的完整一点？两个同样内容放在一起，你要有一个主观定位，那肯定是这朵花要比这朵花要完整。由此我们就把这朵花加大。葵花的这个花的这个边儿啊，有的很大，它可以形成一种趋势和一种动态啊，我们把它画出来，同时也等于给你一次加层次的机会，加了层次了。哎，给一次加层次的机会，让这个葵花的花画完了以后，葵花的这个盘不在正中间最好。如果在了正中间，你就要调整一下，啊，不在最中间。然后这时候可以拿笔夸张一下，把它处理一下它的边栏轮廓。你看，处理一下，哎，甚至在里面可以加点内容，加点皴擦肌理，因为待会儿还要画，啊。然后就是画它的叶子，叶子的形状和叶子的笔墨需要说一说。大笔拿起一支，调淡墨，画这个叶子。这个叶子呀，如果这花儿画得非常好，这个花儿，我们叶子可以离它稍微远一点，并且浓淡墨一起处理。哎，不要找形，这个叶子的形是大叶、阔叶，不要找形，啊，把它勾出来。这边是这边的阔叶，我们就给它画的少一点，有一点淡墨就行了，啊，不要那么完整。画过去，这两个葵花画好了。什么叫画好了？笔墨关系摆出来了。在这里边容易出现的问题是什么？干了以后，花的颜色容易接近，其他的枝的颜色、墨叶子的颜色，干了以后容易因为葵盘里边的色彩是灰的，感觉平，所以这时候就要做层次。首先，拿起这支大笔，劈开，点葵花里边的那些肌理，因为它有葵花里有葵子啊，要点那些肌理。点完了以后，只是点出了一个体积感，或者说一空间感，然后就需要继续点它的色彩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选一个亮一点色彩，比如说古蓝，我们把它挤在里边，用一支小笔，我们做个实验，吸点水，调点黄，调点古蓝，啊，调一点黄，调点古蓝进去，然后在上边点它这个分布不均的，点这个层次感的这个葵子和起伏变化，这一步一定要细心的做。啊，有疏有密，点。当这个点了以后，这就要少点，或者点到为止，或者说不点。这是一个步骤，这个步骤是要老师给大家讲了。再有一个就是画它枝干的时候，它这枝干需要上面有一些肌理效果，比如说它区别其他的干，它上面有刺儿。哎，我们拿手一摸这个。而且这个干是见棱见角的，那既然如此，这个枝干我们就可以画出点笔触在里边，造点结构，好，使这个向日葵有它一个基本的笔墨和结构上的这种规格和要求。叶子叶筋，我们先暂时不谈它。这是我为大家介绍向日葵的一个整体的
安排顺序和表现的程序。是不是所有的向日葵都得这么画？都上了以后，现在定一个位置，添加个东西，添加个东西。好，我们现在重新思考一种方式，然后我们进行一次向日葵的一个新的创作的一个体验。这张画呢，我就把它放在一边，作为大家临摹练习当中的一个参考。新的方法是什么？就是说你笔中有什么就画什么。比如我笔中有黄颜色，我现在要画几张向日葵，我刚才画完了以后一个了，现在我笔中有黄，笔中有黄我就先用黄。调色盘里有什么用什么，调色盘里现在我有黄，好，我先用黄。老师已经讲过了，刚才那是一种办法，我现在再进行第二种办法试一试。老师说这颜色可以调成几个色，我试一试。里边有黄的，有一点红，前面还有点墨。我试一试，啊，我先画一笔，我把它变成花的一部分。你看我就错落的画这个，我就仿佛原来我画荷花那样，我去考虑这个结构的穿插组合，画到这儿，然后我吸水，我还蘸这个黄，我再蘸点红，再蘸点墨进来，我改变一下色彩，我改变色彩，改变色彩，好，我留出了这个葵盘的位置不动，然后我就拿起一支笔，我就把这葵盘画出来试试，大笔调刚才那个花青也好，古蓝也好，加一点笔里边的黄或者说是淡墨，我处理这葵盘。我这次处理，我可以压住黄，我也可以不压这黄。我觉得好像这不亚于开始先画好那个盘，因为画好那个盘以后，有的时候你就不会留这种白，就没有了。像这个白你就留不住了，你就会拿那个叶子去挤它，你一挤它就你没有这个白了。这个仿佛也很自然。我再做第二个试试，第一个要成功，第二个就可以试了。还调这个黄，加点绿，甚至加点白。第二个颜色我改一改，我有白在里边，你看我加了点白，变成这色了，两个颜色。然后白里边我适当的加一点点淡灰色，画进来。有的时候还是不是适当的加点黄画进来？我觉得你可以任意的去选择这个，我就把它变成那一半的了。我觉得这个也可以，我再拿起那支大笔，因为刚才调好了色了，我也是这么一做，这么一做，我觉得也可以，也能形成刚才，你看这俩颜色摞起来了，重叠了，反而好，两个向日葵出来了。然后我拿那支小笔挤点颜色，比如说挤点胭脂，我在这支红的旁边我挤点胭脂，我拿这支小笔，调点胭脂，好，调点胭脂，调点胭脂以后，这个胭脂在画面里边，怕它太纯，我又加了点墨，然后这时候我分割这里边，比如说你看我分割这里边的结构跟转折和瓣儿，我在里边任意点一点，甚至点点小笔触，你看有些小的。小东西很重要是吧？点点。大家画过这个向日葵，因为我们不管从哪个画家那儿看，或者说我们学知识，我们都会体验到这一点。但是今天我讲的就是能不能换个笔法，还画向日葵，我们把前后错一下，留点虚的东西，我们思考，或者说我们画到似有似无的状态，我们思考。比如说现在这支笔还是这支笔，另外这支笔我蘸了好多色了，这支笔你看它都没有改，我继续加点黑，你看，而且我加这黑我是随便一加，这边加在这儿，这边加在这儿，你看，仿佛它就是在研究，在探讨，行不行？应该说也可以，使这个向日葵感觉另外一种感，这种感觉往往看起来色彩很重，
虽然没有那么多的线，但是它很浊，啊，我再加一块黑，我试试，浓浓的蘸一点浓墨，我怕它不黑，我再倒一点，是吧？用这个浓墨来托这个花儿，我试试，黑白组合，你看我这个墨还可以留点白，留在这儿，托它也很美，啊，你看也很美，哎，重墨。这叶子也不是那么具体，是吧？大写意的或者写意的都不要具体，啊，有点黑就够了，啊，这边不动了，这点有一点黑，啊，好，看看味道，这个味道也不错，啊，它完全是靠结构和结构之间的这种自然组合和变化来的。然后我们把它画在一个盆景里边吧，是吧？大向日葵我们知道，老师也讲了，要画杆的时候注意怎么穿插。我们把它画在一个盆里边，啊，或者一个瓶里边，拿起支勾线笔，调一个色儿，啊，调一个色儿。这个色儿我们先随便找一个颜色。勾线注意点线面组合，勾线注意勾线。勾线的，啊，勾线的，勾线的加点点儿破坏一下，哎，勾一个线，马上出现一个结果，瓶中插上一个小向日葵，有这种小向日葵很多啊，是吧？好，然后破坏一下这个瓶子，让它出现点味道，用点淡墨。这个破墨法我们曾经讲过。啊，就破它一下，破它一下，啊，出现一个关系。然后怕它这个跟上面没有衔接，有时候拿一黄颜色可以再擦擦，这都不要紧，这不就有衔接了吗？也可以说是这个向日葵给它的反光，都可以，是吧？然后我们把上面这部分向日葵画好。这就要画虚的了，利用点白，利用点黄，根据构图的需要，我们再画。有一个，这个向日葵，哎，我们把葵盘放在这儿，小一点，不要太多。写意画嘛，哎，我们就感觉它的这种笔墨情趣、韵味啊。再洗点水，还用这个色儿，把这边再画一个，注意这个位置，你总得画面撑起来呀，啊，这边再画一个。又画了一个，还是把这葵盘画一侧面。这个画面就整个的布局就满了，是吧？然后将来这里面下边只要有一条线一画，整个构图就满了。下面我们就完善这张画，已经画到这个感觉上了，大家都看得出来，应该说是比较美啊。怎么处理这具体的花呢？还需要不要再画叶子呀？您已经有叶子了，这叶子已经有黑颜色了，现在只需要我们画一些它的小的一些结构和连带关系，是吧？比如点点点儿、点线面，我们曾经讲过，点线面的组合关系，点点点儿，适当的有一点黑，是吧？有一点连接的关系，画面就构成了。这种构成正好是我们在绘画里边需要体验跟了解的。那线呢？这儿有线了，那这些叶子还做不做？我觉得可以做做。下面就是细致处理啊，在绘画里我们说，您画点细一点细活，收拾收拾就是这么来的啊。下面需要调点红颜色，笔尖蘸点墨，让它变成一个暖的有色度的颜色。然后我们处理一下结构，有的时候需要有一个转折，有点红啊，
有一个转折面啊，这个转折面有时候不是筋脉啊，就是转折面，不是单纯的一个勾筋，不是，它就使你这个画感觉有层次感。你看有几个就有层次感，有转折，但是不是都画，这个画了这儿不画，你看，啊，这儿画了啊，这儿画了，好，这儿画了啊，这边不画，啊，这儿少画，因为它在远处，干少画，有几条线就够了。好，这样我这向日葵就精神起来了，然后上面还可以去点那个点。就是我们说的，拿小笔调点白的颜色，调点古蓝颜色，调点黄颜色。好，然后拿小笔蘸点白，蘸点古蓝，蘸点黄，形成的这个色儿，这个颜色，我们来点这个葵花籽。比如说，点浅的也可以啊，是吧？点深的也可以啊。你这时候就根据情况需要。你要想点浅的，你就往浅了点吧，是吧？但是不要都点，是吧？有一点它就做出一些效果，就不闷了，画面它就亮起来了，啊。好，这个效果你看跟刚才我举的例子那张效果不矛盾。那张我是介绍了一个基本技法，这张我是进行了一次小的创作。这小创作我们就临时改成用盆景来做。啊，临时改成用这种大写意的这种色块墨块结合来做，形成这个向日葵的这种自然变化，一种美感。你看，啊，这点都可以了。远处是略点几笔，可以了。这边也是略点几笔，不要反复调色，是吧？略点几笔就够了。画面也是很美的，我觉得。这就是在创作，这种创作正好是我们在绘画当中渴求的或者渴望的。因为什么？因为你也想把画面当中的感觉变化的更加丰富，而且每次创作都有一种新鲜的寓意和创作欲望，所以你也希望有这样的变化。因此我们在画当中采纳了这个感觉，利用了这种变化来形成现在的画面效果。这个画当中，具体的说还有杆儿，我们就不画了，因为它一穿当中就这么插进去了，我们有的就被挡住了，啊。但是这张画要当中要造气氛，气氛怎么造？气氛我们一般情况下就是甩点儿。在前一张画当中我讲过，是吧？要甩点儿，要甩什么样的颜色？这张画当中要甩点绿点儿，适当的有点点儿，它就破坏了你刚才没勾筋嘛，你就破坏了这个平板，你正好没有勾筋。你要勾完筋，我们就没法甩了，是吧？这样的画面就可以了，画面就感觉丰富了。向日葵的变化和你原来学过的什么画荷叶呀、画牡丹呀都有相似之处。由此，这个向日葵我们就把它用这种写意概括的理念，我们把它画到现在这个状态。那么这张画就基本上按照我刚才设计那个思路做的，是吧？叶子也没有太多的形，花的颜色有点变化，没有用那个叶子破坏这个花，是吧？它没有抢这个花，啊。好，下面我们提款先挤点浓墨。这种画因为相对抽象一点，不主张提长款，只主张找黑白关系。所以这张画来说，找黑白关系就是在这儿，确定一个黑白，使画面比较饱满。下面我加上，贴着这个黑叶子写，不明显，就在这个位置，不明显，不要那单出一块黑，出一块黑不好，贴着，让它形成一个灰。你看，这就是灰啊，黑白相间就是灰啊，这是黑灰白。好，你看将来这边压章，这张画基本完成。下面我们把叶泥拿过来，盖好印章。
压角，盖上印章。好，两个印章盖好，这张画完成。大家一看效果，发现老师讲的写意画达到了一个随意，老师讲的色彩变化达到了一个丰富，老师讲的黑白关系处理达到了一个整体概括。所以今天讲这向日葵是举一反三的，它是面对您学过的荷花也好、牡丹也好等等大叶这种类型的。